哎，这是客人呢，不可能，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。怎么一整天都不见你人啊？哎，这杯真是客人喝剩的。 发烧了，是不是哪儿不舒服？哎呀，哟，这还看上英文资料了。少爷，昨儿发生了什么事儿吗？昨天。啊。对呀，昨天你一天不见人影啊，去哪儿了？ 我难道是穿越时空了？没事，梦都是假的。我确定我不是在做梦，因为我脑子里根本就想不出这些。这个我很认同，那就说说发生了什么。1个小时前。 我买了张彩票，中了大奖。20分钟后，我去赌场兑奖，可赌场的人说这张彩票过期了，是昨天的。可这明明是我刚买的。那你是不是买了张假彩票？他不仅买了一张假彩票，他可能还做了一个假的梦。这怎么可能是假彩票呢？我包了一整盒的彩票，为了中奖，我的钱都花光了。这确实是昨天的彩票啊，25号的。 张公子，你要是没钱，你可以直接说呀。谁都有落难的时候，对不对？你一直在这撒谎，你也没有这个必要吧？如果我说谎，那才是真的在说谎。还有，这怎么可能是昨天呢？1个小时之前，我刚跟你们分开，我就去买彩票了。对了，你们不是说要去趟书店吗？这么快就回来了？ 这可不是1个小时了，这都过了24小时了。我们不光去了书店，还去了李志远的老家，在郊区。对呀，我们还去书店问了那个老板，那个老板说记得有一个神神叨叨、疯疯癫癫的一个不太爱说话的男人，一直在搜集什么关于时间机器的资料，还问他相不相信时光机器的事儿。对了，这个人就是李志远。哎，你现在这个状态跟那老板说的很像啊。 不可能，不可能！我难道这些时间莫名其妙的消失了？那看来你买的不是一张假彩票，是一张可以穿越时空的彩票啊！陈一鸣，玩笑就开到这儿，你们俩现在跟我走一趟。 赵先生，您又来了，今儿吃什么大餐啊？
来两张彩票，来。您请。就这个。干嘛呢？记账。回头工资里扣啊。看着没，真抠。谁让你没钱？尼玛，花钱就能中，概率很高而已。尼玛是什么意思？这你都不知道？赌场没去过？一般来说，赌场有两种筹码，现金码可以直接兑换现金，尼玛呢就只能用来下注赢取现金码，再兑换现金。那要是这样，那输了怎么办？输了就没了。反正这也是白来的，不管输赢，其实只有一种结果，那就是你要拿更多的钱去买筹码，继续玩下去。这个彩票店只不过是赌场为了吸引顾客的一种手段，表面上看着好像占了便宜，其实你要为此付出更大的代价。一旦开始，就算是进了圈套了。所以说，羊毛出在羊身上。那天我就坐在这一排的最前面，彩票呢放在这个上衣的口袋里，在我的右手边坐着一个戴银色耳环的壮汉，在他的右手边是一个头发梳得比较讲究的中年妇女，在中年妇女的正对面坐着一个戴着鸭舌帽的年轻男人。对了，在这个车厢的最前面站着一个穿着红色风衣的女孩，哇，那天她的身上不知道喷了什么牌子的香水，那个味道弥漫了整个车厢。啊？你穿越穿糊涂了吧？啊？真的，那女孩真的还挺漂亮的，就站在那儿。师傅啊，你好，哎，你好，我请问一下，这儿到大世界赌场还有多远的路程？还有三站。哦，那这除了这条路，还有没有别的路可以走啊？走路啊。那昨天也是您开的这班车啊？对的。那您有没有发现有什么不太寻常的事情发生？昨天没有，今天倒是有。什么？我从来没见过问题这么多的乘客。坐吧。
您好，我们这的奖金都会如约下发，您看这里都有记录。您身边的这位先生之前已经来过了，不是我们不给他兑奖金，是因为他拿的彩票是过期的。我想肯定是这位先生搞错了，因为之前也有人拿着过期的彩票来找茬。那个麻烦你一下啊，您看看这个人见过吗？没有印象。哦，倒是您身边的这位先生我有印象。还有脸说对我有印象？我就觉得你们这里边有问题，你们都串通好了吧？啊，赶紧把我买彩票的钱都退给我。行了，信不信我把你们都抓起来？哎，别，来。想干嘛？想找茬是吧？误会啊，大家都别松手啊，等一下，走，别说了，走了，钱还没退呢。行，走了。行了。是不是真的穿越了？那个柜台小姐撒谎了。哦，从彩票店到赌场，你只坐了趟电车，时间旅行可不是容易的事儿。就算真的是在电车上时间改变了，那和你同行的人也会到第二天。你好好想想，车上还有别人吗？我就记得，在一上车，过道的最前面有一个穿红色风衣的女孩。哦，对了，她当时手腕上还戴着一个满绿的镯子。别的就没什么了。我还有点事儿，我就先走了，你们俩回去等我啊。哎。让他去吧。哎，这离高伯伯家挺近，要不要去坐会儿？好啊。走。哎。我一直很好奇，你和高伯伯是怎么认识的？哦，我很小的时候，高伯伯救了我，然后把我养大。那你的亲生父母呢？可能在我很小的时候就死了，也可能在别处。人在叙述一件事情的时候，眼睛会下意识地往左下角看，因为大脑在进行回忆。可是刚才你眼睛一动不动，睁大睁大，你说谎了。那你呢？你跟我们所说的所有一切关于你的事情都是真的？毕竟很多人只选择自己想表达的样子。当然，人都有秘密，而且不想让外人知道。但是以我的经验来看，把秘密说出来，会比藏在心底里要感觉好很多。好啊，那姚大小姐，你心里的秘密是什么呢？我在你面前能藏得住秘密吗，陈大侦探？没有一个人能够真正的了解一个人，但是我有兴趣想了解了解你。那我们玩个游戏。好啊。作为交换，我告诉你我的秘密，你也要告诉我你的秘密。没问题，那全看你的诚意。好。小时候我经常一个人，时间久了，你就会习惯这种孤独。你以为孤独可以保护你，可是后来我发现，孤独会把一个人给吞噬。那个时候，我想变成任何一个人，除了我自己。那现在呢？现在找着你自己了吗？哎，你这是下一个问题。
现在轮到我问了。那你的亲生父母离开你之后，你恨过他们吗？或者说，你原谅他们了吗？嗨，恨不恨的，原谅不原谅，都谈不上。只是我忘记的太快了。我以前会为生活在这个世界上的孩子而感觉到悲哀，但后来觉着我错了，因为成长在这个世界上就是让你来适应这个世界，而不是要让这个世界被同化。看来你现在适应得很好啊。生活永远会用一种你意想不到的方式来改变。一直活在记忆中是可怕的，被现实完全吞没又是可悲的。所以啊，我让自己时刻保持清醒。和你聊天很有意思，就好像找到了一把正确的钥匙，打开了一扇门。和你聊天也并不无聊，因为像在做一个侦探游戏。高伯伯，水平够高啊，河豚你都能钓到。今天我去钓鱼啊，一条没钓上，最后没办法去买了几条，四斤高高的还咬两条。这个河豚毒性很大，据说要料理河豚，要经过7年的训练才可以。7年？啊，我退休都快10年了。这一鸣从小吃我做的鱼长大的，怎么着还不相信我呀？放心。您听说过有关时间穿越的这类事情？看看就知道。百慕大，百慕大，人们都传说这是叫魔鬼的三角，又叫厄运海。曾经在亚速尔群岛以西100海里的海面上，漂浮着一艘船。当人们发现它的时候，船上空无一人，但船舱的餐桌上却摆放着美味佳肴，茶杯里还剩着没有喝完的咖啡和水。这墙上的挂钟还自然地摆动着，缝纫机的台面上还放着装满机油的小瓶子。这一切说明什么？说明这艘船行驶的过程当中没有遇到过风浪，但不知为何，船上的人不知去向。那后来这些失踪的人都找到了吗？后来，还有一艘美国的军舰行驶到此地的时候，船上309名船员也神秘的失踪了，至今查无音讯。然后呢？没有然后啊。后来有报道说，这些人可能是被一种神秘的力量给吸引到另一个时空。具体有没有时空穿越，这就不得而知了。就好比你永远不知道自己的命数一样。
在这个世界上，我们所知道的，那只是冰山一角。但任何事情都要有个答案吧。当你年轻的时候啊，你觉着什么事情都应该有答案。但只有你老了的时候，才知道，这个世上很多事情是没有答案。哎，吃鱼。手艺确实是不错。就是鱼片切的稍微薄了一些，要是厚一点的话会更有嚼劲。这个调料也是略欠一些，酱油偏多了，酱油、柠檬、酸橙，如果比例有所不同的话，味道也会有所不同。你这鼻子还真挺尖啊。当时我们的巡捕房的狼犬要是有你这个功力，那可能破不少大案呢。哎，你说的那是小日本的吃法，到这儿了，一鸣就等于入乡随俗了吧。那是因为我在日本有个远房亲戚，跟他学过几手。哦，你在日本还有亲戚呢？我一直在想，天啸真的时间穿越了？还有那个失踪的李志远，我们刚才也坐了那趟车，没有发现什么特别之处啊。一鸣啊，发生什么事了？之前啊，有个老太太来报案，我们到她失踪的房客那个房间里，发现了大量的彩票，还有时间机器的一些资料。然后天啸也去买了相同的彩票，当天去兑奖的时候，发现已经变成了第二天。我们在想这些事情是不是都有联系啊？假如真的有时间穿越的话，那肯定需要特定的地点和特殊的条件，就像您说的百慕大。但这种事情发生的概率，那真的是小之又小。我们不是否认这种事情的发生啊，但是在现实的正常条件下，这根本不可能。雷暴，雷暴。当时所有失踪的船只有一个共同点，当他们行驶在百慕大的时候，都遇到了强烈的雷暴天气。那时间穿越的重要条件之一，就是在雷暴天气产生的巨大电流。也许吧。高伯伯，高伯伯。哎，有点。从他轻微的麻痹状态看，他是装的。装的？你没事吧？哎，从他这轻微的麻木状态看，他关心的根本不是我和我的美食。快吃。哎。好吃，好吃，好吃。好吃，好吃。
我好像在哪儿见过你。你平时都是这么跟女孩子搭讪的吗？没有没有，我这是第一次。我的意思是说，我不是那种随便在大街上就会跟女孩子搭讪的人，我是真觉得我们好像在哪儿见过。我想起来了，是那天的电车上，你也上过那辆电车，对不对？就站在一上车过道的最前面。哎，你坐那辆电车是去干嘛？不会也是去赌场兑奖吧？还是赶着去约会？我们很熟吗？你管的也太多了。没没没，我就是随便问问。哎，其实我今天特别倒霉，买了张彩票，却莫名其妙的错过了兑奖的时间。没人相信我说的话，站在我身上连请你喝杯咖啡的钱都不够了。不过这倒是我人生中第一次中大奖，而且又在这里遇见了你，所以想想好像运气也没那么差。那你为什么会来这儿买香水啊？我也不知道怎么就拐来拐去就拐到这儿来了，可能是这个味道还挺好闻的。你是说我身上的味道好闻，还是这家店的味道好闻呀？都挺好闻的。那你知道香水怎么用吗？香水，那还不简单？你看着啊，就是这样。哎，你还挺爱吃河豚的。你不觉得河豚肉质鲜美吗？这种但凡是有一点危险性的东西，还是少冒险为妙。啊，原来我们的大侦探也有害怕的东西。没有关系，只要是掌握了烹饪的技巧，就没有问题的。越是看似美好的东西，越危险啊。那要是每个人都像你这么想的话，那得错失了多少人间美味儿。我只相信我的判断。我只相信我的直觉。那你觉得一个人对事物的直觉都是准确的吗？直觉是基于以往的经验判断，如果没有确凿的证据，我的直觉是不会轻易下定论的。但是他拥有质疑的权利。质疑很简单，信任很难。你既然可以不轻易的信任一道菜，那也同时希望你不要轻易的相信一个人。收盘子，一会儿别忘了。哦，欢迎下次光临。找韩妹妹，忙着呢。香水味儿，你今天晚上又干嘛去了？不会真去约会了吧？哎呀，约会倒算不上，不过我倒是真认识了一个女孩。女孩？什么女孩？身高多少？年龄多大？漂不漂亮？你们发展到什么程度了？这我哪知道啊，我们也就是第一次接触。那你们都干嘛了？也就是随便聊聊天儿。哼。说正事儿，你不是画画技术超一流吗？帮我画幅画呗。啊，姚小姐，这是话里有话呀。啊，探讨嘛，这也是曾经我的人生导师告诫我的。
李志远失踪的那几天，正好在下大雨。刚才在一副家，一副也说了，时空穿越的条件之一就是需要巨大的电流。嗯，那么他肯定会去寻找这种大的能量，所以他一定会找一个最能接近雷电的地方。我已经知道李志远在哪儿了，只要找到他，一切都明白了。身穿红色的风衣，一头乌黑亮丽的秀发，皮肤特别的白，眼睛特别的大，鼻梁特别的高，身姿特别的优雅。哦，对了，手腕上还戴着一个特别绿的镯子，笑起来嘴角特别特别。你把人家姑娘观察得倒挺仔细的。啊，没有没有，我这个就是查案需要。哼，我看是你自己需要吧。真是查案需要。哎，你还没画完呢，这。说的那个，你在电车上遇到的红衣女孩啊，天晓，你是不是受什么刺激了？你这个品味变化也太大了。哎，根本就不是这样的。哎，你们说这个小咖画画水平很高的，这是画的什么玩意儿啊？这是，哎。你还说呢，你今天什么意思？把我们往大街上一扔，你有什么收获吗？你说说。我那是太着急了。哎，不过话说回来，我今天可是有大收获的。我跟人家搭上话了，我觉得他肯定是看上我。天晓，你是不是在自作多情啊？啊！不信是吧？行行行行行，给你们看一东西，你们就信了啊！看着没，香水儿，他送我的，你试货，你看，给。送你四七一一啊，还挺有品味的，是吧？四七一，咱们收据在这。哎，这是你。收据也送我了。哎呀，不过呀，我真跟他搭上话了。嗯，而且他肯定也记得我，从他看我那眼神就知道。那这个姑娘有没有什么特别之处啊？哎，对了，她坐了电车之后有没有发现时间不对了？哎呀，光顾着买香水了。这事儿忘了问了，你看看，正事儿一点没干。好，好，好，咱先不聊这个啊。我呀，知道李志远在哪儿了。啊？哎呀，想看看陆家嘴。喷了多少香水啊？这么野性的味道，你觉得会是我吗？有什么大惊小怪的？慢慢你俩得学着习惯啊。你说你一大老爷们儿，你怎么喷那么多女士香水呢？陈娜，陈娜，这你就不懂了。古龙四七幺幺这款香水，男女都适用。别捂吃了。Whoa!
有那么大的味儿啊？我都没闻着。在我心里徘徊。